今天给大家讲解下 GPT 训练词使用。许多小伙伴不明白这个作用，我给大家讲解下。首先看我们系统内置的场景解读助手预设例子，它的作用就是联系上下文，将当前文案分析出一个分镜描述。下面的案例输入和案例输出相当于一段训练数据。接着是它使用场景，可在添加小说的时候选择，也可以在小说设置里进行修改。它的作用就是分镜文本转换成场景词描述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些就是解读出来的效果。之后我们再看系统提词转换助手，它的作用就是将刚刚的场景词转换成绘画提示词。它同样预设了训练词和训练的案例，是按照我们给的默认格式。有能力的同学可以按照格式制作自己的训练词。接着给大家演示怎么使用这个提词助手的使用。我们可以在添加小说文案时候选择，也可以在小说设置中修改。我演示下使用的效果。我们点击生成，正向提示词生成就会根据我们刚刚的助手生成。这边蓝色背景的绘画提示词，后续我们绘制也是根据这些提示词绘制。接着我们讲解下提示词翻译助手的预设。我们可以看到系统预设训练词和提供的案例。翻译助手的预设词，我们一般不做修改。批量使用时打开翻译开关，单独使用时点击提示词上面的翻译按钮就行了。最后给大家讲解下改文助手，这个用于超视频改文案。也是同样，我们做了预设训练词和案例，大家可以看看。其实就是给它一种写作的风格，如果训练案例越多越精准。接着是给大家演示下使用效果。我们先选择一篇视频处理需要改文的任务，并且设置好相应的改文助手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可以点击一键改写，就会帮我自动改写了。我们可以试着多改几次，找到符合我们想法的文。这里最上面可以设置我们预设其他改文助手。最后我们可以看到最上面是有个添加训练词，就是我们可以根据刚刚演示这些例子，自由地创建一些我们觉得不错的改文出提示词等一些训练词来用。如果觉得原本的改文不好，就自己写一个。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支持，请一键3连软件在视频简介中。